特春茶送菜了。今本日我去90%嘅客家人，韓國嘅美食天堂嘅味素，冇唔錯。日拜人我去嘅就係新做嘅新婦，都帶一片有百嘅好食嘅食材點點人掉呢，一下就派阿賢夾夾去樓梯請出來喲。顾客送菜哦，今晡日我一個移民喵煮好食不太假食，等下本愛搶哦哈。加油，莫喊哦。做得食梅海麼？好。你倆幸福啊吼，嘛個穿好食啦。板條。哎呦，按台上啊。板條啊。幸福板條。我想食梅海吼，我來到也幸福吼，什麼個穿好食呢？水果玉米。水果玉米。水果玉米，梗要買麼呢？要買迄個。哈？要買咪買迄個。哎呦，對不起啊，廿幾多點啊？係啊，有8點。啊，那就買這個。係啊，所以比好賣啊。也太早了吧？你用暗紅色嘞？冇嘞。阿妹愛也比太高，唔係強我做生意嘅啦，3幾多點就賣槍槍嘅哦。看來新婦除咗板條以外，一個水果玉米咪係當數歡迎哦。阿姐，還唔日日在去，當到講錢就點點愛食飯嘅呢。Hello， 顧客送菜觀眾朋友大家好，我係阿仙。當歡迎大家哦，今晡日聽到俺顧客餐車愛出任務了。聽到人做任務係乜人哦？唔係騙人，就係林建龍先生阿良師，歡迎佢。你好，係阿良師。各位鄉親大家好。哎呦，見到大家問候哦，歡迎咧。哇，係。謝謝。日拜當工搶到5成幾嘅台北太飯店嘅主廚阿良師來為大家出菜喲。幸福那邊的鄉親哦，是有9省啊吼，哇，那麼多啊！全部都是客家人，真的。係啊，跟係麼？係哦，客人啊，揮揮手，客人咧揮揮手，唔該，係客人咧，全部都是，全部都客人哦，10成嘛，跟點哦？幸福那邊啊吼，真有名嘅係嘛個？等下唔好講，大家講俾佢聽，唔該。哦。係乜嘅人點啊？客家板條我知道。哎呦，佢咩地有個糖油唔曉得講啦嗬。是。不錯不錯，個板條還有天意烘，對，大家同以前人們介紹嘅。是。水果包熊。哦。包熊點啊冇？玉米。玉米佢一啲哦，係咩當甜，當好食，係哦嗬，大家都大拇指一支棒嘅，一兩項食材我去切。跟好好上我做埋個菜單哦。好。好，跟我哋下就來去哦。好，沒問題。Give me 5。好。Go。來到新婦啊，冇食過板條就總唔得講來過。條家娘，那個板條好嘛？好啦，好啦。最後一碗哦，今天。面啊，那板條咩面哦？板條很香哦，你看人牛很台灣哦，又台北食唔到，我先來試看啦。客家人啊，就會食啲走順條，食啲咁麼飽，咁好做食。按好嘅板條，跟我夾夾台灣轉去個阿良師。條家娘。你板條啊，做在本來買就再轉去嘛。哦，不好意思，今天是最後一碗，所以沒有了。啊？最後一碗？對，冇誒。到工廠去買哦。我自己一起嘛。對。哦，好啦，我食咯，夾夾食條咯，攞一錢板條吧。哦，阿賢，好空我就搬肚到嘅啦，看食到我後來睡到8點呢。一旁嫩嫩嘅板條係完全用米做嘅。香嫩 Q 彈，條街人講愛前千次嘅板條就去工廠清潔啦。哦，
就按无限咧做板条。王太哥，哎，王太哥，嘿啊！你好。好，无限哦哈。无限。哎呦，你也就迄板条嘿哦。哎呀，你是板条。给熬天数嘿哦。哎，你做咧听？来。你还要做天数嘞？哎呦。做这咧。做这咧。3折，1折。哇，很厉害。这样可以吗？差不多了。哎哦，反正已经讲了。不是严重啊，慢慢炸。慢慢炸哦。慢工出细活。係啊，我聽你講啊吼，講到嘅板條就為人哋片出來嘅係麼？海底都也不看，也不看，上學人煙咯。哎呦，我要怎做嘅啦？哦，安尼。因為你板條會硬乾啊吼，因為我哋照先一塊地就做好啊，因為你也冇加防腐劑嘅，而且我哋有全部時裝嘅嘢，時裝嘅嘢它都凍熟啊，所以我哋一擺就做好佢嘅。嘿。很香哦！我看到嘅，你上部很有油係麼？要加花生油。哦，要滴一點花生油哦，用拌哦，娘呢？所以它那個黏嘛。哦，不一樣呢，比較滑順哦。給它搣起來哦，給板條都有彈性呢，很像在彈琵琶那種，燈波旋啊呢。因為你係用米做嘅啊。哦。用米做嘅，但係用。嘅食到最呢度哦，嘅食到最呢度，很牙 Q 哦。真係要做板條，實在冇按改呢。首先要撈米進太陽3點鐘，各位莫做嘅米漿，撒下來用落機器底杯，就變做貴地嘅板條了。前面還撈機器底水，又夾又平整嘅撈板條貼過來，按樣就算完成咧。啊，其實板條對我來講，唔係講挺難哦。不過你係做得學困的啦，吼，做得食板條嗎？當然啊，媽，你把到板條炸好是做得食的哦。係啊。可是你看按台地板條，再拔開來，吞完了嗎？吞了。所以按照老給切好來。喊到切了。錯，左手不用當擺，按照用跳的，你看。好嘞，切好嘞，做得食嘞。小 case， 不要這樣子。換你了，來，切看看。錯，我沒有切了。好，給我來了。好。數。那好長，左手不用上擺，攞佢跳下去啊！錯 ，Go！ 救命啊！大姐，其實跳到當好咧是好發甜的，你太翻係哦。我覺得走條感已經走得接受啦，因為已經進修。哦，按你很走得接受。錯，所以你很好哦。冇用講，走少人切，那個切黑。按你很走得就係啦。走切個10年是連埋咧。10年？錯，看到切10年，我買到兩片好誒。馬街呀，條架唔過愛學10年咯。哦，呀個切板條真係係有技術的喲。愛看阿賢啊，本20年唔過好唔會啦。嘿嘿，除咗傳統嘅板條以外，條架還發明嘅烏糖板條，咪係當書分樣哦。唔過我老爺嘅板條帶進去，是係要經過考試才做得的喲。條下做嘅都冇算馬街哦。真正的考驗嘛，你還在開始，你看啊，大姐，你還馬街啊？噔噔噔噔，這是什麼？白手套。白手套要做馬街，你按你要做板條？差，你看。都純手工的哦。它呢燒咧，按到是來下米漿咧，一碗的米漿。一碗的米漿。你落去。哦，按你蓋起來。按到火子讓你開台。開台。啊，差不多係結球咯。一進去，你要下窗戶到不易密封的話，3分鐘按到時候，然後打開來時間膨起來是表示熟咧。可是如果講你還冇熟，你然後打開來，你吹好久都唔會熟咧。哦，我哋細時節啊，吼，我媽媽吹嘅發板啊，啊特別就問講好嗎？好嗎？我媽媽就會打喺講，總得問啊，問佢做乜發咧？就係呢個意思。阿賢講嘅冇唔錯，後擺客家人都會自家做板條嘅喲。先攞鐵盤標到滾水蛋糕，配上飯條油膏後，連米醬上去，佢老婆個煎皮來，蒸幾分鐘，一碟醬將這個板條就完成嘞。掀開喲，打開咯！
哦，吹半条，吹好诶哦。然后爱到pan呢，变落改片来，嘿，然后慢慢分去拔下来。哦，哎呦，分去下来那擂下去就下来了是啊哦。天挑就很好做的意思吗？当然啦，冇奶来板条好信了。好啊，给我来吃看呐哦。哦，那就板条好食的板条冇咁简单哦。用机器做的板条，虽然看起来当正，不过哦，冇生意啦。古手杀下来，阿仙，我去家用手工来做板条哦。掠地阿仙嘅板条，哒啦，娜姐，俺呢有成功吗？做得算係啦，做得要60分呢。有60分，看啊看啊，嘅咁辛苦哈正經嘅假嘅哦。所以你哋今日做板條，窗户都做分大轉去。哦，正經哦，錯做得幫我大轉意嘅。錯，大姐，安子誰啊？哇，要喊長來了哦。要喊長來了，拜拜很可能，我哪懂我愛嘅了。有板條，還有普通甜板，普通板條，還有一個秘密武器哦，阿龍師等等愛哦。阿龍師，哎，哦，你啊板條我簽到誒，哦，雙手奉上。谢谢。哎就还有什么？还有，对，你说对了，今边呀还有一个 surprise 哦，带本哦。什么样的惊喜？哦，我紧介绍给出来，你就第一分享棒妹，棒妹分享哦，你看看棒妹啊，穿着我们客家花布的围裙，宣传我们客家精神哈。叫20人烟嘅做板条啦哈，还有板烟嘅经验啦。东赞哦，當好事咯。哦，动好舌喽，老王卖瓜自卖自夸哦，自己按赞好哦。那我们就来吃吃看，给绑妹给板条啊哈，还有给阿龙师给板条，有嘛冇穷用。哎，绑妹，你还很带来系冇？还带来哦，你还有快食咯。你有秘密武器哦？对，哎呦，你还马该啊？我不知道你吃过那种类似小笼包没有？小笼包油啊。但你知道里面为什么它这样有一个爆浆汤汁这样流下来的？他们主要大部分也是原来就是用这样子原理的方法。对。秋人啊，要炒个板条啊，起步的嘛该。用葱条、用肉、葱啊，做得快食咧。哦，宝妹，日料就用一家照蒜头长炒的系啊。哦，当香哦，佢根本已长做的哦，啲度讲攞去煮大家食啦吼。当起啦。哦，先爆香系啊，先炒米香啦。韩国咧用葱哟条，，等下，列完系嘛东西啊？用葱条，用葱头啊，客家人最棒的一个料理，最佳元素对，最佳元素。对好些。几好食咧，叫大阿姨咯。好，哇，炒一下嘅香味就出來嘅。大家有皮豆冇啊？要哦。哦，很香哦，嗬。啊，炒一下，差唔多嘅板條就好落去係啊。哦，水嗎？哎，龍哥，是嘅通常哦，按炒一下板條啊，嗬，你覺得我注意哪個東西呢？其实我们第一个当然火候这个不用讲，20几年的经验。当然有一点我们会特别注意是不要让这个所谓板条哦让它断掉。哦。那所以其实我们一般我很习慣是用筷子。哦，用筷对。哎，行嘅是冇用管。对哦用筷子它其实它接触的面没有那么广，是，所以它的就比較不會斷对它掉，板条会比較完整。完整啊。对对。炒差唔多吼，到料啊，你炒啊，然後用頭油係啊，你吃飯嘅頭油，嘅喺度用嘛嘅喏，对，嚇，安尼就好嘅啊，唔辣鹹嘅，唔管。鹽嘛嘅唔是，用料就有。哦，嘅綁妹啊，綁妹它那個香料裡面都已經有已經有調過味了哦，嘅差唔多咯，好嘞。好嘞哦。来，让我来好帮阿姨这边盛盘。很香哦，妒忌咧。哦，正好咧，好了，哎，两片。哦，
哦，仲好咧，阿龙师。是。今早在挑一根烟来食看啊。我已经准备好了。哦，已经准备好了。那当然。哦。我应该品尝这第一口的。很香，好吃。酿的好食。又 Q。又 Q。对。给板条好。好。还有加个料酿哎。它料非常实在，而且香气很足。香气很足，这很重要哦。好哦，永清啊，上菜喽！大树，来。香味哦。谢谢。唔係，來哦，來食看啦哦。有香嗎？夠香哦。好妹，有沒有成功？有成功哈，給食看哈，食看你。哎呦，幾好食咯！今日一間沒有食啦，講乜雞喏，講很多。你想食咯？冇咧。啊，阿龍師。哎。叫我用個西蘭看啊，旁邊煮會安好食。對啊。你有沒有壓力啊？當然壓力很大，真的。那你要煮什麼呢？我們等下用一個不一樣的方式，因為對炒我們炒不過它。對。我們用蒸的。用蒸的哦，对，给我人家出名的嘛喏。我们用蒜香哦，海鲜哦，板条卷，蒜香海鲜板条卷哦，板条拿来用卷的哦。对。哦，白妹啊，不是食过啊哈，还不是食过，不是食过，给俺来看阿亮师娘的表现好吗？对。好，来，阿亮师请哦。蒜香海鲜板条件，我準備嘅材料有板條1袋，粗下鹽體約300公克，快轉黃調羹拍，還個鹽絲嘅蔥嘅個魚呀，還個有體約150公克嘅蒜頭，準備好一啲材料，就做嚟甜的阿亮時，用下來變料理魔術了。下一步我做嘛呢？來，我們這邊開始分配哦，你幫我先把蝦殼、蝦頭去掉，我要蝦肉。對，那我們這邊呢，板條是。那這早上新鮮做的。對，阿亮師啊。沒錯。哦，唔做唔對哦，我拿下板條冇按簡單的呢。哦。我還去做工呢。是哦。哎，你一集全部都我集出來的呢。啊，真的啊？對呀。我們一般板條，我們先把它切，大概是在6到7公分左右哦，因為這個就是剛好1口。哦，就像你要捲起來哈。對。對，就像色跟那個河粉呐，對，像腸粉那樣子。對，其實講到腸粉，料理沒有錯，同樣的想法啦。構思是一樣的。哦，不過個口感是有點不同樣哦。當然不一樣。我們這邊就準備一些蒜頭哦。阿亮師。是。跟你很用的想到，我想要用板條來做安尼海鮮的東西呢。說炒的，我們又炒不過人家，對不對？在飯店裡面，比如說接觸一些海鮮，是。那其實我們在食材上面的一些選擇，會比較多元。那用板條跟這個海鮮搭配哦，其實剛才有提到，就是有點像那種腸粉的那種概念。哦。對。今天呢，我們會用一些蒜，就是這個蒜哦的部分，對，就是我們做一些蒜泥，然後就是淋在那個板條上面。我把蒜頭的部分把它分成2部分，一部分是生的，另一半拿去炸。那為什麼要這樣做？其實原因是在於，因為生的蒜哦，它比較辛辣，我們感覺上會比較味道會比較重。對，那我們用炸過之後呢，它那種香又不一樣哦，是感覺上會比較沉一點，這種香不會那麼的嗆鼻。古手基本有2種，所以落要有2種無同樣，伊是個一種是生的蒜頭。一種就炸過的蒜頭，對，很香哦。然後我這邊來，我先把蝦子有皮的哦。哦，唔看見啦。這邊一樣哦，我們還是要把這個所謂的蝦哦要開背，哦蝦泥要先處理，對，要把它處理掉，要不然吃起來等下會吃到那個沙。報告，一蒜頭我炸到樣嘅喏。有點金黃，有點金黃。那因為這個蒜頭哦，當你在等一下就是撈起來的時候，有沒有？它的餘溫其實溫度還是蠻高的。是。所以你顏色當你覺得說差不多，可能已經太慢了。哦。你看它等一下那個溫度還會再更深一點。哦。因為一般。黑辣嘅蒜頭會色啦，會更金黃哈，對，因為其實還有一個，它接觸空氣，它也會有氧化的效果。我們再來把蝦子。
切粒。先切丁哦，切一堆一堆。今天我们这个虾我们要吃它的口感，所以我们要切，等于是粗粒。对。就不要绵绵啊哈。不用。琼轩，你这边帮我烫个青菜。哦，这样啊，青菜。对。一样哦，在水里面就加糖，还有盐。对。嘅青菜哦，可以來不當長當好看咯。對。又好食。誒，龍哥。是。嘅下公啊吼，等下留半條安尼包起來。誒，嘅下公安尼唔會冇媽咪頭誒。我這邊有特別準備的一樣。你有秘密武器哦？對。哎呦，你有準備你想不到的，這是。你係乜嘅啊？豬油。豬板油。豬板油。龍哥，唔係講食到較營養啲誒，嘅油咩豬油咩鐵油誒。我不知道你吃過那一種類似小籠包沒有？小籠包油啊。但你知道裡面為什麼它這樣有一個爆漿湯汁那樣流下來的感覺？就肉汁咩？對，它這個肉汁哦，我今天就是要把這個所謂的，我們的豬板油的部分有沒有？是。這個我們不能切太大。是。因為我們主要是它在。那等一下要怎麼用？加熱之後呢？它就會化成油脂，它就會跟這個所謂的這個蝦子的部分，把它的那種色有沒有？可以做一個結合。哦，增加它那個口感的豐富性。沒錯，對，這個就是有點像那個我剛剛說的，你在吃小籠包，為什麼他們的小籠包為什麼裡面的湯汁那麼多？他們主要大部分也是用這些。原來就是用這樣子的方法。對，我這邊開始調一些味哦，砂糖。哦。然後看哦，我記起來哦，人家料啊哈，下公豬板油，還有砂糖，還有一些海鹽，還鹽。對，鹽。蝦子本身就有鹹味了哦。嘿。那加上我們等一下還有一個醬，所以其實裡面的調味不需要很重。哦。一點胡椒哦。還有一些胡椒。對。太白粉。阿李老師。是。跟人家差唔多嘅料啊，嘛嘅全部調味料都放入去嘅哈。對啊。跟人家有想到哦，半條啊，還有個好朋友哦。哦，誰咩好朋友？對啊，台灣白妹妹油炒半條。沒錯沒錯沒錯。啊，要帶一個秘密武器來本。真的嗎？大哥，你個書係咪上廢的咧？那個擺在上不動火啊。唔係啊，跟用乜呢？什麼呢一點點嘛？東河線誒。東河線。要帶一個秘密武器來本。真的嗎？鳳蟲頭。哦，紅蔥頭。本州秘密武器。是，來，我們就麻煩瓊軒這邊。差不多幾多？3匙好了。哦。這個加了這個，等於是完全是整個，連板條、內餡都是客家元素了。哦，要就真緊係客家料理哦。而且你看哦，整個香氣。本來這個還要再加香油，現在已經不用加了。哦，還有哈。對啊。一般啊，給做椰腸啊，你要包嘛個矮嘅東西啊，哈。人都加一些香油啦，芝麻香油啦，沒錯沒錯。然後用呀鳳蟲頭咪做得咯，哈。對，尤其是肉海鮮哦，它基本上做這些還蠻 match 的哦，很合。沒錯沒錯，來。哦，我們這邊準備就開始了啊。哦，做得包了還有。瓊軒這邊幫我抹一點點粉，我們等一下還要把上面哦，我們剛剛準備的韭黃、香菜。一塊就包在裡面，2、3根的韭黃，用3條，跟香菜一兩皮啊。對，其實因為你知道說韭黃香菜它其實吃起來又有蠻清香的感覺。我們這邊呢，其實我們包東西哦，就是兩邊的平衡度，拇指是推的，食指這邊是稍微收一下，往內收一下。對，那你捲起來就會很平均，你看它就不會說歪掉跑掉一邊。好漂亮。對。阿龍師就講啊，哈。將人包了件啊，哈，就會攞佢大拇指呀，一片都先捏定佢，攞佢捲起來，一點點捲起來，頭下嗰個粉啊，哈，呢啲一片咩，也就有一些的油啊，跟水，咁一捲就講，封口的，向下，跟口啊，哈，攞佢變下背啦，對，差唔多了，滾了。我撈一陣了，水滾了。那我們這邊開始要準備醬汁了啊！其
其实板条没有味道。来，我们把这个刚刚炸好的蒜，我刚刚有特别强调的是一半一半。对，因为生的蒜它比较呛，对，我们把它做一个结合哦。哎。然后你拌一些糖。哦。和一些糖。对，拌一些酱油。还有头油。对。对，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先放这边。呀，锅差不多了，辣辣的哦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我们这边准备要水，这次就用冰糖了哦。哦。要做呀寿司就要用冰糖哦。冰糖它的甜度它是比较不腻的。哦。对。哦。然后我们再加这个酱油。哦，你寿司啊吼，就会有一些一汤匙嘅冰糖，还有嘅流水香样比例嘅头油一比。啊，梁师。是。姜呀，差不多的嘛，差不多了。半条件，我用来看哦。你大颗嘞，做得可以。小心哦。哦。来，我们这边用个筷子，我觉得对，你从中间吃下去。哦，基本上，它如果是生的话，基本上它的那个穿透力没那么好。哦。但你熟了，基本上这已经可以了。一揪就揪落去耶。对。还有哦，做得看。冲夹嘅啊，冇搞到呀快耶。一般西餐它就是摸这边，看它的温度。哦，是看温度啊。对，但是我们一般不用，我们就直接看这个，然后我们再把这个蒜。对。哦，调下调哎。同学，我们这边就交给你。哦，冇问题。上完之后，我们再盖回去，再蒸个2分钟就可以了。哦。这边呢，我就准备一些葱哦，我们等下来做装饰。啊，梁师要全部就要落去哈。对，就全部下了。哎，做我们的大蒜哎。对。安尼装好就个咸起来哈。对，我们大概2分钟就可以，基本上就可以了。亮哦，也没有倒起来嘛。不用，我们等下就直接淋在盘子里面就可以了。好。好了。哎，差不多。那我们这边也好了，我们可以关火了。我们把这个汤汁有没有？哇，不要浪费，然后给寿司够斑斑呢。对。等下就够上去。来，我们把这个葱丝放上面。对，放上面。哦。旁边摆盘。对。哦，你就像给传调色多的啊，像太菜用诶。然后我们等下淋完酱之后，你再把那个香菜，放在上面。对。啊，看个香芹啊，嘿，忽然就流出来了。好。库克上菜，上菜喽！香芹啊，大树，拍手！哎，有吗？你上色的呀？来哟，你是哈皮哦。我来。问拿快耶！加来哟。对。来。来。好。来。来啊！冻姜哦，冻好些了。这看啊，有 Q 嘛？有黏嘛？好吃哦！哇，冇法丢讲法哈。要不要再来？好吃到没办法讲话了。再来一个。赞。哦，感谢，谢谢。老太家复习好，先拿下公切好，半条切做大约6到7公分一堆，蒜头切绵绵，葡萄金黄色，猪板油切做几条的，标下工糖、海盐、胡椒粉、片栗粉，前面再攞红葱头搅匀过后就做得嘞。撒下来半条个片栗粉，用搅好嘅下盐奶，快再往盐丝嘅包做几件嘅标落去蒸。泡好嘅蒜头，撈生嘅蒜頭各一半，攞糖、香油攪匀過後，用到整熟嘅半條蛋糕，過蒸2分鐘。前面淋用冰糖撈蠔油做嘅醬汁，一行菜就完成嘞。係味道好鮮哦！各位鄉親朋友啊，撒下來甜滋滋嘅水果包燒就會登場了。洪太哥。你好，来客家天师团，顾客送菜，阿仙，你好。嘿呀，我听您讲啊吼，你那片有个甜到安尼不甜死人嘅水果玉米系吗？有啊，啊你乜解是当甜当好些？乜解是当甜当好些？你像你乜解你吗？要白咧？百香果。哈？百香果？当甜的，你试试看。客话我用讲，那讲啊。七给果。七嘅果就係百香果，大家有記得嗎？安就是呀，七嘅果用咪總係看到嘅，冇窮用，係冇窮用咯。
方式的品種，當甜當好食。嗰啲係有機嘅係係，啊。嗰啲全部打入去，你看佢碰個掉到樣嘅吧。哦，我知啦。咬到。當場賣相不好，可是很甜，給他做得食看啊。做得啦，做得啦。打你開嗎？我講你。你啊，哪呢？我啱啱頂。俺爺那姨。哦，用兩技術啊！哦，當到水當甜，哦，嗯，當甜哦。很香哎，很像香水耶。你這應該叫香水百香果吧？嘿嘿。嗯，很甜哦。甜哦。係啊，武大哥。係。不過吼，那個重點未了哦，係水果玉米呢。我啲人吞過咧。哦，我可以耶。好哦，那一邊吃一邊喝啊哈。嗯，很甜。哎呦，人真的難免人親眼到啦！太過吼，因為對土地當有熱情，故所調熱有機搶水嘅生產，農場都講所有嘅搶水水果啊，全部都用透明化還個有機嘅方法來栽培，所有嘅產品都可以搶啲無污染嘅康健食品咯。你看人家的片哦，按台按發啦，你看下伊那視野好好哦。當這樣哈。哎呦，武大哥。係。你個樹係咪生廢鐵的啊？哪有法來上個凍湖啊？唔係啊，佢用乜你生病嘛？你一點點嘛。凍湖線呢？凍湖線，便宜。應該囤過咧，可以試試看。我自家先弄，來呀，停下來，停下來，你看，你看啲嘛，一粒一粒的，哎呦，做得摘下來嗎？做得啦。是櫻桃嗎？而家是按照樹葡萄，應該可能當成葡萄未？樹葡萄，啊，你正經做得食？正經，你試試看，當好食，連皮吃落去。你看呀，樹葡萄很貼片咯，全部人哋打得樹紅咧，那一粒一粒啊，富含鐵質，對不對？哦，補血，哇，它整個在我口中爆漿哎。嗯，比葡萄還好食。有毛子，你看，也全部人哋食得皮就安尼。連皮切咧。啊？連皮切。你皮也做得？皮最有營養嘅。哦，皮最好哦。哎。你看啱啲嘛，個東西差一點被我丟掉啊。像你樹葡萄係台灣本來就有嘅嗎？係外來種。哦，外來啊。南美洲嗰度引進過來嘅。哦，台灣你有同我講啊，從個片就種出來，你那片長有嘅係嗎？係，佢啲。你那片環境很好。係，主要喺度全部冇用化學肥料嚟掉啦。一個樹葡萄有人做假報告，係你對南美洲來嘅人行呢，共用當盤、當清甜、純咬味，要當豐富嘅維生素 C。食得頭嘅數行過樹葡萄過後，太過仲想一帶人去潛水果包上嘞。就是這裡啦。你就係水果玉米。對啊。佢就冇嘛香用啊，全部就香用，就是一般嘅玉米甜咩？蒙起來看，你看，係咩？讓我看到嘅就香用啊，就按你聽聽。你不相信，你去採一個來吃吃看就知道，保證好吃的。青菜，然後也就做得食。白起來就做得食。你講呀。這個你採起來吃。哦。很簡單吧？你剝開佢，挑戰皮剝開佢。哦，30左右的。真勁啊大誒！安尼剝開做得食。凍到水。好食嗎？很好食咯，食到啱先又講埋嘅。你講有甜度有幾多啊？而家到18、19度有咯。18、19度嘅水梨吧，嘅蓮唔長用人甜。好甜。很甜哦。吃到有個水果香味，你有吃到嗎？有。有像水梨嘅香味。金槍係嘅爆熟甜甜哦，有個水果嘅種清香嘅味道，很特別呢。因為品種的關係，它再加上你有機栽培嘅種樹。武大哥。人家做得大專業嘅哈，做得，幫幾條應該做大專業，我不給阿龍師做菜。哦，冇問題。冇問題哦，唔是讓聽書啦哈。唔是，你這個棒。這個好。我這個棒哦，青菜棒就做得了。
好啊，今下开始了。好。嘿。阿贤唔是都按样当像泡米醋呢？其实一个水果包熟后，整件嘅皮泡有倒水，食起来就像清甜嘅水梨咁样。唔但吃按样哦，水果包熟还有当丰富嘅人体必需营养素，老高纯米饭2.8P嘅膳食纤维，摘下来颜色啦，系轻度好味啦。阿良师，我转来嘞。你回来，但是你为什么两手空空的？哦，你有注意到哦？是啊你有注意哦？对啊，唔是讲拿东西哦。得了，有快递，然后你送过来的哦。这么好。吴大哥，吴太哥，吴太哥，哎呦，你看，呀，就迄其中的那个有机玉米啊，水果玉米，慢慢你抢走，你走。哎，乡亲啊，太哥有食过了冇？哦，有人有食过，有人冇食过，想食可那冇？天色啦，唔是煮哦，唔是煮，上就走在食咯。也两条我先拿，我不阿龙师的哟。看有甜冇？哇，好甜哦！甜哦，你看，赞哦！你过来，你说他比赞，1、2、3，赞！哈哈，好棒哦！小姐，谁下鸡耶？是豆什么？好食哈！大姐，来。什么？唔係啦，食看啦，好食，咱講好食。有甜嗎？有。哦，讚！安子誰啊？你甜甜的食，我來煮好了，不能食了。阿龍師，太好了，龍師傅，你看，你啊最後不能煮菜耶。对。有给我做嘛？跟你想好嘛啊？想好了。哦，伢菜名係嘛該？我们用就是玉米哦，嘿，丝瓜，哦，起司卷。嘅客法就係做包小菜瓜起司卷。对。包小菜瓜起司卷，我準備嘅材料有起司片2袋，奶油1包，買內子1包，雞卵、水果包小、泡芙菜瓜，還有味巴子、撈麵包粉。也拜阿良師，我本包小太點神，保證有錢朋友啊，會食到公滾哦。按從嘅絲瓜要用嚟處理呢？对，我们先一半就好。那一般我们爆皮哦，嘿，通常都不会爆到很深，还会留一点它的一个皮的一个绿色。哦，嘅安尼看起來長長，較好對看又好食，要脆啦。对。哦，安尼熟差唔多了。洗好誒，你看。呀，包小啊，哦，洗了，很漂亮，很漂亮，好饱滿哦。而且它这个是有机的，对，基本上如果说这种有一些可能是类似有虫吃的哦，那都是正常的。我这个也爆好了哦，水果也好誒，叫良師，是，將你包小啊，好，我拿下來，有冇嘅防範冇？我们的状况啊，我大概这么说，因为其实一般市面上买都是已经帮你爆好了。係啊，就買罐頭啊。哦，罐頭那更不好。更不好哦。对啊，我们今天还特别请这个吴大哥这边还帮我们送这个新鲜的。对，要有機嘅喲。对，一般我们是这样的一個方式。哦，用安尼切咯。對。這種誒，什麼誒可能冇按油的啊。哦。對呀。那可能現場沒有高手。現場有嘛你做的，然後哦，嗨，誰阿姐誒，什麼按夾？上面包粉有2個好處哦。是。第一個就是因為在於整個吃的口感酥脆嘛。第二個就是可以防止破掉，它基本上還有面包粉，還有蛋液可以幫它做一個保護。基本上你看，它其實哦，好漂亮哦。對。這種誒，什麼誒可能冇按油的啊。哦，那可能現場沒有高手。現場有嘛你做的，然後哦，嗨。誰阿姐？誰妹按夾？來，大姐我用嚟稱呼。小喜。哦，喜啊，喜小姐，你做得讓我來介紹一下，像平常時啊，用包小啊吼，你起兩片，如果用嚟做，我較鹹喎。哦。種也方法咪做得啦吼。係，咪做得啦。阿姐，係用嘅係蛇刀嘅嗬。係。咁樣削下來。哦，直接削，唔是。梗係成熟哦。哦，你按削嘅法嗬。係。因為梗係會。哦，兩幾派就下來嘅啦吼。
哦，厉害没？一个风帆啦。哦，谢谢，安尼没冻僵哦。谢谢谢谢。好啊，等下第一个请你吃。好。谢谢谢谢。那琼轩这个就看来就是我的工作了。对。那我还是用回我这个。好，我们双管齐下哈，同时进行。它的方式也比较快哦。嘿。那前提就是可能在切的那个削那个过程里面，可能要注意手的安全。对。给天师前面的小朋友啊，好要注意哦，要哥哥姐姐还有练过的哦，都不敢模糊啊哈。然后这种水果玉米，很难得，所以我就是第一个保持它的原味哦。然后呢，我们呢也不穿烫，就是直接生的。不穿烫哦？对，不穿烫。不是通锅哦？不用。按哪做的是？对。哦，还有哦，台花都像台嘎生吃，对，很好啊。而且它的那个本身那个甜度、水分都够，然后那营养价值其实那个水分营养都不会被这个热气所破坏掉。没错。那我们今天用这个丝瓜哦，我也是不打算穿烫的。等下，阿亮师，你遐切了还蛮方法啦，佮切个丝瓜、佮菜瓜，佮妈妈唔晓得咯。就老给个菜瓜切断了一片一片呢，看起来啊，也都料理哈，很适合给热天的时间吃。这个呢，我们就先用沙拉酱，我这边就请琼轩这边协助我拌一下。好，没问题。差不多几多匙？大概1匙半。1匙半就可以了。1匙半跟沙拉酱。1匙半就可以了。你把它搅拌均匀。对。那我这边呢？就准备这个一般我们叫威化子。如果说乡亲买不到的话，也可以用那种春卷皮啊。春卷皮那做的。以前还有一种糯米纸。对，糯米纸它嘎青豆用个糯米纸啊。没错。这个纸哦，一般因为它很薄，那又很怕湿，所以我们基本上都给2张。这个还有先丝瓜先捞给剔一层，然后我们用这个玉米粒半匙。多一点没关系，反正这个玉米非常甜。然后我们再用这个cheese片。这样料理哦，小朋友一定亲爱吃的，小朋友一定很爱的。对啊，这个而且它本身也很清爽。对，跟像安尼喊到拿去炸锅嘛？要炸。所以这个我们是第一个步骤哦。那像这种封口，我们一般都用沙拉酱，有没有？稍微粘一些油啦，对，有一点油的，它就很好粘住。对，没错，因为这个纸怕湿，所以基本上我们要稍微折的它的那个位置有没有？厚一点，要不然它等一下可能很容易就破掉了。对，了解。我们这边就请琼轩这边来帮我们鸡蛋打。给老人做嘛呢？对，我们这边等一下还要上那个面包粉。要裹蛋液跟面包粉。对，那我这边就可以开始要炸锅。这边我们就开始下油我们都是可以吃的。那可以吃的基本上我们就是稍微炸，让它这个所谓的蛋液跟面包温度够就好了，就可以了。不过要均匀哦。好，都有沾到。对，那我这边就开始上，稍微压一下。上面包粉有2个好处是，第一个就是因为在于整个吃的口感酥脆嘛，第二个就是可以防止破掉，它基本上还有面包粉还有蛋液可以帮它做一个保护。这样不会讲拿到啊，不然你烂啦。对，干不起来。这个是琼轩包的我等下特别留意先下油锅，看看你包的那个功力好不好。看不烂点嘛。全部就狗都差不多了。对，先下我的看看，可以了好像还可以哈。对。中安你炸要看几炸好嘛？一般这个是这样它温度你放了一下子放太多太快，它温度都下降很快，所以我们一般会慢慢下不要让它一下子的温度降得太低。这个因为里面的食材基本上我们生吃都可以，所以我们只要它的表面颜色呈金黄色，基本上我们就可以捞起。那这边我们可能准备个吸油纸。哇，头下冇看到，
两下看到个色变都好漂亮哦，金黄金黄。哎呦，来，睇下看啊，有看到冇？也可以都很好色咯。哦，酥香。那我先切一卷给你哦，看看。先切开来哈。对。哎呦，会流出来冇啊？不会。基本上你看，它其实哦，好漂亮哦。对。拿起来好哎。你可以吃啦。我可以吃了吗？可以啊。你已经恩准我吃了吗？当然。那我就要吃喽。你看，哦，现在还好，不是很烫。这个澎湖丝瓜，好哦，那我要开动喽。好烫哦！哎，龙哥，玉米非常要保守啊哈，跟那个所有的，尤其是这个丝瓜，给又切，它丝瓜脆脆的，整个搭配起来好好吃哦。然后又可以吃到玉米一粒一粒的，对，而且玉米是脆的，而且玉米是爆浆的。是，来，我们这边要不要？哦，对，唔记得嘞，快些啊，熊金啊，顾客送菜喽！来吃喽，都得吃喽，快一点拿点，来哟，哎呦，来，谢谢。阿刘师，是，你也搞不稳哦，我一看太卡斯都用班哦。好，没问题。哎，美丽的徐小姐，齐小姐，你是动用班？懂好吃，哈。哎，跟你吃懂吗？该？有吃到嘅絲瓜，韓國嘅點解包嘅玉米，哦，嘅保秀，好，安尼嘅口感懂好吃哈。跟你吃到呀，有 cheese 吗？有哈。跟安尼整个很绵密，对不对？整个在口里面，味道都很好哈。哎，吃到用班，哎呦，好血了，是枪哎吧？哎，虎太狗，你在干嘛？好血，你这家给报销啊？好什么？唔好上过有安尼食法吼。哦，很强哦吼。一個保秀吹瓜黐事件啊，鄉親朋友是個親奧諾維哦。觀眾朋友，一家特別留意下起來樣慢做哦。首先撈水果保秀包做一粒粒嘅，各位澎湖吹瓜刨皮，撈肉滑鐵，接下來保秀粒落1湯匙半嘅沙拉醬攪勻。各位啲味巴士蛋糕，先用吹瓜還個保秀粒，各位煎70片過後，用味巴士煎起來。下集步驟，分雞卵還個麵包粉，前面放到熱鍋貼開，好到金黃色，留起來呢走，就給大家看到嘅好食嘅保秀吹瓜起司件了。不過啊，幸福嘅鄉親朋友真係嘅很熱情哦，還特別請來當地嘅太廚師，煮客家招牌料理香絲炒豬腸，伴阿良師食。哎呦，阿良師，你係咪伴人鄉親嘅熱情感動到目睜難咁嘅呢？冇想講啦，為咗大家鄉親朋友啊，下擺唔就繼續準備好食嘅料理來避開大家哦。唔過鄉親朋友唔點要注意哦，冇聽錯顧客巡查，下一擺就會到nhà嘅總條上菜了。